小美舔毛了，我你帮他舔，你帮他舔，他不要你帮他舔，错付了，他不要你舔，小舔狗。啊，你看我一说他就，行啊，不说了，以后不说了，好吧？啊，行，打上恢复，来，妈不说了，行不行？以后不说了，好吧？也不成，好吧？说他是小舔狗，只需要一个营养膏，这不生气了吗？